4. NVIDIA 利用全新 AI 工具加速机器人技术发展。据 NVIDIA 开发者论坛报道， NVIDIA 在机器人学习会议 Core 上推出新 AI 和仿真工具，加速机器人技术发展，包括类人机器人。NVIDIA Isaac Lab 框架基于 Omniverse 平台，提供 15TB 开源数据集和数千训练场景。GrootNE 模型已开源。NVIDIA 的 AI 机器人 Blue 展示先进功能，结合 Omniverse、Cosmos 和 Newton 物理引擎，推动机器人学习和自主性。当前 NVDA 股价为 181.401 美元，显示市场对其技术创新的信心。